狂风暴雨席卷而来，山东烟台火车站瞬间变得混乱不堪，站台上的乘客被大风掀翻，无法站立，甚至被吹走。这场灾难让人们不寒而栗，引发了对基础设施安全问题的思考。面对网友对火车站设计的质疑，相关人员给出了回应。他们指出，火车站的设计是经过有关部门批准，设计单位确保其符合建筑设计的相关规定设计并建造的。然而，恶劣天气也是我们需要面对的现实，它可能由某些外部因素引起，如闪电、雷暴等。这场狂风暴雨提醒我们，在设计、建造和运营基础设施时，我们需要充分考虑到各种可能出现的天气条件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确保公众出行的安全，避免类似的混乱和损失再次发生。让我们一起呼吁相关部门加强对基础设施安全性的监管，为公众出行提供更加可靠的安全的保障。